他爸怎么这么不着调啊？怪不得甘蔗不认得。所以才找你帮忙，你得好好帮着劝劝啊。这么不靠谱的爹，还认他干嘛？让他在监狱自生自灭得了。天萌啊，这不管怎么说，他都是他的亲生父亲，更何况他也悔过了，是吧？哎，大叔，您干嘛这么帮这个不着调的老家伙呀？嗨，发小嘛。好像没这么简单吧？说来话长，欲知后事如何啊，请听下回分解。对了，那个陷害您的流氓，谁呀？田梦，你的菜谱打算订到天亮吗？哎，老佛爷，订好了，订好了。大叔，下回分解啊。不叫不回，你跟他有什么好聊的？哎，还不是让我帮他敲敲边鼓、吹吹小风，游说老佛爷重返舞台，再现风采啊！我还是那句话啊，门儿都没有。玛莎，晚安。可怜的依琳娜。亲爱的姐妹们，我的心在受煎熬。我要对你们说出来，此外我再也不对什么人说了。这是我的秘密，不过你们应当知道，我没法不讲。我爱他，爱这个人。大晚上的不睡觉，你站门口干什么呢？哎呀，老佛爷，您真是眼观六路，耳听八方啊！我这不是去卫生间路过贵宝地，听见您念念有词，不觉注自入。写的真好，是吧，佳慧？什么？三姐妹啊。好在哪儿呢？好在不管你是否知道为什么活着，你都要活着，并且荒诞地认为幸福永远在别处，就像剧中三姐妹所向往的那样，到莫斯科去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我呀，我一不小心听见您念台词了。我要说出我的罪过，我亲爱的姐妹们，我的心在受煎熬。行了，歇了吧啊！明儿怎么安排的？田老师，双休日是法定假日，我可以自己做主，自由支配，拒绝相亲，拒绝加班。你现在不憋得慌了？怎么说话呢您？你要是不去，我去了啊！排队，拒绝排队。佳慧，注意你的素质啊！奶奶，对不起，我不该惹您生气，您原谅我吧。琳琳，让你受委屈了。没爹的孩子，不明的孩子。妈，嫂子，你都别哭了。琳琳几点上补习班？还得一会儿。妈，给你熬了乌鸡汤，您喝点吧。不想喝。奶奶，为了给您熬汤，我妈昨天半夜就起来了，您就喝点吧。妈，好喝吗？好喝。好喝你就多喝点啊，妈。哎，甘哲，哎，跟琳琳先出去一下，我跟你嫂子聊点体己话。行，那琳琳，妈，您再喝点。
媳妇，委屈你了，真的太难为你了。一个人带着琳琳，在我面前还得装出笑脸，真是委屈你了。妈，媳妇，老甘家对不住你。妈，您别说了，咱不是一家人吗？对，咱到老都是一家人啊。媳妇，你觉得甘蔗怎么样？妈，您指的是哪个方面？哪方面都算上。你觉得这个儿子怎么样？跟他哥一样，老实、本分、重感情。妈，说实话，我好几回都把他当成甘泉了。妈明白了。江梅，别哭了。妈想明白了，能理解你。妈，你能理解我就好，谢谢妈。别总玩手机了，多伤眼睛啊！老叔，iPhone 5S 上市了，采用了 A7 芯片，速度是 iPhone 4的好几倍呢。哦。你玩什么呢？你打那红呢？哎，田梦，你怎么来了？快接着呀，睁着眼离着。sorry， 这不是光顾着高兴了吗？高兴什么呀？高兴，这不有粥喝了吗？你怎么买这么多？这多沉啊！给你们当早餐啊。干嘛呀？留着热粥用。哎，我们好些了吗？啊，好行。啊，给你介绍一下啊，这是我侄女甘霖，这是你田梦阿姨。你好。老叔，这就是您没追上那位美女吧？熊孩子说什么呢？叫阿姨。阿姨，哎，你老叔跟你说他追我的事儿了？怎么？他说他没追上。他骗你呢。其实我早就是他女朋友了，对吧，甘蔗？不会吧？进步再快也没这么突然吧？一点儿也不突然。难道你老叔没告诉你啊？其实我俩上幼儿园的时候就挺好的，那时候他就经常用一些小恩小惠来讨好我。不会吧？那我还是叫您姐姐吧。嘿，这孩子，怎么突然这么会说话了？但是就算你这个田梦阿姨再年轻，也不能这么叫啊，差辈儿了。甘霖。哎，你别说，你这小侄女还有点小脾气、小性格哈。正处在叛逆期，说翻就翻，平时开个玩笑，莫名其妙翻脸了。你是指我告诉他我是你女朋友的事儿？可我没开玩笑啊。哎，不会吧？什么不会啊？从幼儿园起就知道追女孩，骑摩托车玩跟踪，拿打火机热八宝粥，冒充经纪人，穿上轮胎服就当自己是铁甲勇士，赶在发了疯的汽车前面玩前滚翻，差点没撞裂了，临了还闭着眼睛喊了一句豪言壮语。请问还有什么是你甘先生不会的？过奖，那个本人有这个自知之明，在下的甘某，一无马富二的洋房跑车，二无黑岛的风流倜傥，三无政府局的前程似锦，四无
说呀，四无什么？肆无忌惮，肆无忌，我要只有3无。看你长得就像一个3无产品，不过好在有一样是他们都缺，而你独有的。哦，那这是一样什么东西呢？一颗洪亮的心。哎，那咱有，咱有。行了，别逗了，带我去看看伯母吧。行啊，哎，但这个花怎么了？我妈有点花粉过敏。这好办，咱给她包严了。行，走吧。妈，田默来看您来了。哎，伯母，你好些了吗？闺女，你怎么又来了？花给我吧。啊，我来看您啊。不用总来了，我挺好的。这医院又不是什么好地儿。妈，哎，嫂子，这就是我跟您说过的田默。是吗？啊，嫂子，咱们见过，您忘了？你不是说他就是个梦吗？对，以前确实是个梦，不过现在梦想照进现实了。这么说，梦想成真了。算是吧。妈，嫂子，我正式介绍一下，我的女朋友田默。闺女，我们家的情况，甘哲都没瞒着你吧？没有，伯母。我们家要钱没钱，要房没房。甘哲就有一个病妈，一个寡妇嫂子，带着个侄女儿，挤在一个小破屋里。这些你都知道吗？我都知道。你说，你这么好的条件，怎么会看上他呢？这说明你儿子有人格魅力的。闭嘴！我没问你。闺女，你跟我说说，你到底看上甘哲啥了？伯母，您儿子人好，对我也好，有这2点就足够了。傻闺女，过日子不是过家家，光人好，能换来房子换来车吗？伯母，我觉得这些都不是最重要的。甘哲他聪明，人又肯吃苦，将来一定错不了。就是。你不是说他就是个梦吗？以前确实是个梦，不过现在梦想照进现实了。梦想成真了。算是吧。我的女朋友田默。哎，水冒了！嘿，你这人怎么回事？你这不诚心浪费水呢吗？哎，你等等，你就这么走了？那你还想怎么样？不是我想怎么着？哎，你这人像是你嫂子的声音。不收拾就走。不会吧？就不收拾了，怎么着嘛？不怎么着，太缺德，不像话。怎么了这是？哎，对不起对不起，让一下。对哟，冒水了是吧？哎，这水都接满了啊，还瞪眼看着我们吗？你这不祸祸人呢吗你？你也别生气，你这么样，我来收拾，好吧？我走，都别吵了，都别吵了。那个我来收拾，都散了吧啊！没事，我来收拾。嫂子，不好意思啊，对不起啊，那个这儿我来收拾，您消消气儿。嫂子这怎么了？不知道啊。哎，这样，一会儿老太太要是问，你就说嫂子单位打电话把她叫回去了。笑什么？大梦神仙诀，平生我自知啊。什么乱七八糟的？结合甘霖同学见到我时的表现，我好像有点明白了。别瞎想啊！你先快回去吧，一会儿老太太该着急了。去。
那你洗心革面，好好改造啊！哎呀，我亲爱的，我们到底要怎样过完我们的一生？我们会变成什么样呢？平时你读一篇长篇小说的时候，你总觉得这是老一套，很容易理解。可临到你自己爱上一个人，你才知道谁都是什么都不懂，个人的事儿要个人去解决。我亲爱的，我的姐妹们，我说出来了，现在我要沉默了，我要像果戈里的疯子那样沉默。沉默，沉默。喂，妈，在哪儿呢？啊，田歌啊，妈在家呢。有什么事儿吗？你一会儿过来吗？你爸不是挺好的吗？他打吊瓶呢，一会儿您过来吗？他挺好的，我去看他干嘛？我这正忙着练戏呢，马上团里就要排三姐妹了。我还说您要是过来的话，把那个三姐妹的剧本给带来呢。你要三姐妹的剧本干什么？不是我要，是我爸要看。我这儿正看着呢，我给他看了，我看什么呀？那算了吧。还有事儿吗？没了。没事，挂了吧。好，有事打电话。现在我要沉默了，我要像果戈里的疯子那样沉默。我要像果戈里的疯子，我要像果戈里的疯子那样沉默。爸，我出去一趟啊，一会儿就回来。快去吧，别急着回来，我这儿没什么事儿。就算有事儿啊，不是还有甘蔗呢吗？快去吧，闺女。哎，甘蔗哥。哎，你过来了啊？啊，罗叔叔怎么样？还好，伯母呢？也挺好的。啊，甘蔗哥，我想麻烦你点事儿。哎呀，外头了，快说。我要出去买本书，我爸点滴打了一半，我怕他睡着了，你帮我照顾一下呗。没问题啊。你要买什么书呀？契诃夫的剧本《三姐妹》。啊，罗叔叔要看是吧？哎，要么这样吧，这种剧本啊，一般书店不好找。这样，你还是回去照看罗叔叔，剧本我来帮你找。谢谢你。这都自己家亲戚，太客气了。去。好啊，回去了啊。妈，睡着了。睡着了。这回不是被催眠的吧？好像不是。哎，对，正好你出来，跟你说个事儿。什么事儿啊？在这说吧。说一说。你还没去看过罗叔叔吧？看过。还没正式看过吧？什么叫正式啊？难道还得穿礼服鸣礼炮啊？别闹，去看看他吧，毕竟是你老爸。是啊，毕竟是你老爸。什么？甘蔗，我怎么从来都没听你提起过你老爸呢？死得太早了，在我还没满月的时候就去世了，所以我对他没有任何印象。再没印象，你也改变不了他是你爸的事实。没办法，这就是小伙伴们最大的悲哀，无法选择父母，更无法自己做主决定是否加入同类。哎，甘蔗，你知道那张全家福就是？全家福特别好解决，随便找一个食谱，一看就知道。你这样，等老太太呢哪天出来，我亲自给你做一道，怎么样？你别打岔，我说的不是菜，
知道了，你去看看他吧，你老爸真特别想你。不小姨也在吧？我都侦查过，那屋里现在只有你老爸，跟你小妹。去。要让我妈知道，我死定了。不会的，你看啊，首先，田老师一看就是那种刀子嘴豆腐心的人，不然他怎么会亲自把罗叔叔送到医院来呢？其次，田老师跟于馆长大有相见恨晚之意，正是渐入佳境之时，所以呢，即使他知道了，他也不会跟你过不去的。你冷不冷啊？还相见恨晚，渐入佳境。这么酸腐的老词儿，你怎么能说得出口呢？不是，这是于馆长亲口跟我说的。我不信。真的？我是说，我不信我妈会爱上于东宇。那我还不信田老师会爱上郝建功呢。反正我看好郝建功。那恕我这事儿跟你不能保持一致。那咱俩打个赌吧。行啊。那如果我赢了，你就嫁给我；如果我输了呢？我另嫁他人。那不行，肥水不能流了外人田，对吧？如果我输了，我就燃烧自己，照亮自己人。怎么照亮啊？倒插门。美的你。爸，中午想吃点什么呀？我还不饿呢。不饿你也得吃啊。这样，甜甜，你先出去吃点东西，顺便问问甘哲想吃点什么，给他们娘俩带点啊。再问问你姐这2天有没有来过。去吧。梦梦，姐，快过来啊！来，快坐啊！快，那个甜甜，快，给你姐拿果汁儿。果汁啊，我不喝。饮料。啊，那你吃不吃水果？快，给你姐拿水果。那还有酸奶跟矿泉水呢。啊，姐，喝点水。好，谢谢。姐，你先休息啊。你好些了吗？好了，我早就没事了。梦梦，谢谢你来看我。爸，你别这么说。梦梦，你刚才叫我什么？能再叫我一次吗？爸，您别这样。爸，您别哭啊，姐来看您，您应该高兴才对呀。爸是高兴，爸太高兴了。21床下水。美女护士，又变漂亮了。你家押金不足啊，赶紧下去教课。美女护士，这押金能不能宽限几天？不能。你呀，赶紧交钱。如果因拖欠费用影响治疗的话，后果可得自负。啊。
崔导啊，明天回酒店休息，晚上我给您接风，到时候咱们再细聊。知道，晚上咱喝透啊。好，君君啊，替我照顾好崔导。哎，放心吧，定局我们多少年的哥们儿，没说的。上车吧。郝总，晚上见。晚上见。喂，佳韵。建功哥，你在哪儿呢？我在团里边。太好了，我马上就到。今天不是休息吗？来团里干嘛？建功哥，你千万别走啊，等着我，我10分钟就到。喂，佳韵。一般来说，像黎明、太阳出生、黄昏、落日西下，这个时段拥有着最独特、最多变的光线，很多白天无法展现的质感和细节，在这个时段都会被渲染到极致，这就是所谓的魔法时刻。佳慧，对不起，我接个电话。哦，你接。哎。喂，甘哲。哎喂，哎，于官，您忙着呢吗？我教田老师用单反拍照呢，有事吗？哦，没事没事，那您教吧，您教吧。啊，再见。哎，再见。佳慧啊，这个时段就可以将 ISO 值再提升一些了。哎，老于，那个甘哲在你们馆里具体做什么工作呀？他是我们戏曲曲艺部外聘的辅导老师，小伙子人不错，也挺能干的。这么说，他在你们馆里不是正式职工啊？这不是前几年他瞎折腾，辞职去北京漂了一段时间，要拍电影嘛，没拍成又回来了。这么说，他现在是个临时工啊？不过，这小子是个多面手，特聪明，什么都能干，所以馆里边离不开他。老于，你知道吗？甘哲在追我们家田梦。哦，有所耳闻。能帮我阻止他吗？佳慧啊，甘哲的人品啊，各方面还是很优秀的。优秀的连个正式工作都没有。是这样，要不是他的编制已经被人定了，能帮我阻止他吗？行，我尽力吧。不过，佳慧啊，我觉得这事的关键还在于田梦。这丫头就是太傻了。我接个电话啊。喂，在家吗？没有。今天应该休息吧？我跟一个朋友在一块儿呢，有事儿吗？冒昧的问一下，你是跟于冬雨在一起？没错，有事儿吗？崔大京导演今天到了，我想请你晚上跟他见个面，吃个饭，可以吗？不可以。再说一遍，3姐妹的事儿，你就甭打我的主意了。佳慧，你听我说。我说过了。想都别想。哎，佳慧。建功哥。佳韵，这么快就过来了？啊，我打摩的过来的。找我这么急有事吗？能不能跟我去下排练厅？去排练厅干什么？你就别问了，拿上去吧，走。来，走吧。来，建功哥。佳韵，干嘛呀？你坐，坐呀。你看着，我从头到尾把妈说的戏给你演一遍。哎，佳韵。啊？不好意思，我一会儿还有事儿。啊，那我演一个片段，不耽误你多少时间。你帮我搭一下大姐2家的词。
这个是2价。好了，看他那走路的样子，倒好像是他放的火。建功哥，你的词儿啊，在这儿，你玛莎。哦，不好意思，教练。玛莎，你真傻。哎呀，不行，我都感觉找不到了，对不起，你等我一下。看他那走路的样子，倒好像是他放的火。你，玛莎，真傻。我们家里最傻的就是你。对不起，请你原谅。我要说出我的罪过，我亲爱的姐妹们，我的心在受煎熬。我要对你们说出来。此外，我不会对什么人说了，我马上就说。这是我的秘密，可是你们应该知道，我没办法不讲。我爱他，爱他，我爱这个人。刚才你们也看见他了。好吧，就直截了当的说吧。我爱魏儿西尼。别谈这个了，反正我不听。有什么办法？起初我觉得他奇怪，后来我怜惜他。临了，我爱上了他，爱他的声音，他说的话，他的不幸，他的2个小姑娘。我反正不听，不管你说出什么样的蠢话，我反正不听。别傻了，阿尔贾，我爱他，这也是我们应该如此，这也是我在劫难逃。他呢，也爱我。这种事儿很可怕，是吗？这样不好，对吗？家人，不好意思啊。喂，郝总，崔导已经安顿好了，晚上他想吃粤菜，您看……哼，这种事儿你还用跟我商量啊？不是，您看作陪人员，您有没有要求啊？你自己看着办吧。啊，好，好。佳悦，不好意思啊。佳悦，我亲爱的，王爷，这给您了。哎呦，小伙子真有心呀！谢谢谢谢啊。不客气。你闺女走了啊？这花儿不便宜吧？挺贵的。怎么样？好看吗？好看倒是好看，可中看不中用啊。瞧您说的。喂，余管，甘哲，有个不好的消息是关于你跟田梦的，要有个心理准备。余管您稍等，我这儿信号不好，你等会儿换个地儿。啊。哎。
亲爱的，我们要怎样度过我们的一生？我们会变成什么样呢？从前你读一本长篇小说的时候，你总是觉得老一套，很容易理解。但是领导，你自己爱上一个人，你才发现，谁都什么都不懂，个人的事儿要个人去解决。我亲爱的，我的姐妹们，我对你们说出来了。现在我要沉默了，像骨骼里的疯子那样沉默。我演的怎么样？在演戏，演得真好，佳韵，你的雅号的确是名不虚传。没错，我就是个戏疯子。我真是觉得越来越对玛莎有感觉了，真的，我觉得我已经玛莎附体了。金龙哥，你就把这个角色给我吧，你相信我，我一定不会让你和观众失望的。佳韵，我相信你，但是这件事呢，我没有办法马上就答复。郝总，建功哥，你是不是还等着我二姐演玛莎呢？说句实话，以我对她的了解，她不会再登台了。从客观来讲，我觉得我比她更合适演玛莎，因为我从来没离开过这个舞台，我没改过行，而且我觉得我自己的年龄也合适啊。佳韵啊，年龄呢应该不是问题。对，就像我跟你说过很多次了，不论是你还是你二姐，你们现在看起来比你们真实的年龄至少要年轻10岁。是，你二姐她是改行了，可她毕竟以前是天舟话剧团的台柱子，而且她现在是名人。如果她可以出山的话，这无疑是一个非常好的卖点。我们可以把她的粉丝领到剧场来，你说是不是？明白了，你考虑的可真周到。那就看我二姐她愿不愿意登台了。佳韵啊，从某种角度上说，这件事儿也取决于你。怎么取决于我呢？你们是亲姐妹，你可以帮着说服佳慧啊。姐妹同台，这无疑是另外一个最大的卖点，是吗？我们已经好多年没同桌吃过饭了，何谈同台呢？郝总，我相信没有一个人比我更热爱这个舞台，更热爱玛莎这个角色了。你好好想想吧。好，我知道了，玉管。老太太怎么样了？还行。对了，玉管，我想预支2个月的工资，您能跟刘会计说一下吗？没钱了是吧？对啊，这才几天的功夫，我那点积蓄全搭进去了。可不，要不怎么说有啥别有病啊？这样，你周一来管理拿钱吧。好，谢谢玉管啊，再见。哎。可它的副作用已让人
谁知道？你的心我从来就没有猜透得了，沉醉在幻想中，我自己设的圈套。哦，每一分每一秒，你知道，有时候我对你故意撒娇，有时候却感觉我和你关系太微妙，可对你并不感冒。你对我太重要，我如何是好？你一个微笑，我一个拥抱，就让我心跳。也许我们一定要清醒一下头脑，否则太早。这世界一开始变得无聊，把爱情当作特效药，可它的副作用已让人神魂颠倒。有谁知道？这世界一开始变得无聊，把爱情当作特效药。我从来就没有猜透得了，沉醉在幻想中，我自己设的圈套。哦，每一分每一秒，你知道，有时候我对你故意撒娇，有时候却感觉我和你关系太微妙，可对你并不感冒。你对我太重要，我如何是好？你一个微笑，我一个拥抱，就让我心跳。也许我们一定要清醒一下头脑，否则太早。这世界一开始变得无聊，把爱情当作特效药。